百科，世界如此简单。西施犬，原名狮子犬，原产中国，起源于17世纪，源于西藏，被饲养在喇嘛庙内作为看门狗。外形近似狮子的西藏产的拉萨犬，被认为和狮子犬关系密切。1908年被带往欧洲，1935年在英国成立了西施犬俱乐部，1969年美国承认该品种并予以注册。西施犬名称源于中国古代四大美女之一的西施，代表她们华丽的毛发和美丽的外观。西施犬全身披有华丽的长毛，毛直而硬，略带波纹状，毛色有黑、白、褐、金黄和蓝灰色，头盖骨窄，额定适中，鼻端黑色，头部饰毛长而密，时常眼遮住，胡须长。西施犬以其特有的东方神韵而风靡美籍日本，深受人们喜爱。